新的一年到了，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然后我们来看一看粉丝的提问和留言。这个粉丝问我，今天早上你都干了些什么事情？我早上起来用了 Fresh 的护肤品护肤，然后休息了一下，现在再看你们的留言。还有什么？你新年有没有立下什么 flag？ 也不能算是 flag 吧，只能说是在新的一年，希望带来更多好作品给你们，还有希望大家都能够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我看到这位朋友想知道我在2019年最大的成就是什么。我觉得在这个年纪，所有的事情都不能算成就吧，只能算是一种经历和成长。哎，等我一下，有人敲门。当当当 ，Fresh to 王源，是 Fresh 送的礼盒。我们来看看 Fresh 的礼盒里面都有什么。哇，里面是我代言的红茶系列。我们来看这个，这一个是限量版的红茶紧身衣精华。还有，还有一个布满祥云的红包，还有一张卡片。上面写着，亲爱的小袁，愿你在 Fresh 的2020年里云城万里，创作更多更好的作品。 Fresh 傅雷诗，谢谢 Fresh。 那也在这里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里事事顺遂，每天都有祥云相伴。再见了。